我们九道水来了一群特别的客人，你们看，电车，两厢的轿车、越野车，我们面包车、露营车，采访哈，有拍视频介意不？撇，没事。在对面呢？租完了嘞？租完了哦。所有景区房子全部租完了嘞，没得房子嘞。其他的没得了啊，其他的就镇上附近还有点儿，镇上海拔要低点的哈，1300左右，1200的、1300的都有。只得1300。这个高度的没得嘞。哦。镇上大部分是自己做饭，也有镇上的包吃包住，一般在1500啊、1800呀一个人一个月。好，然后自己煮饭嘛，就讲房间费用，你共租了，房间费用从700-800到1000多块一个房间一个月，镇上。我都看到好奇，我说啷个这么多露营呢？以前没得人在那露营。我这是看到你拍的视频，那个我们网上刷的那个。晚上灯儿才开启。马上落实啊！你晚上不走，你不来了不走。理解。还有如果露营，你有多的房间噻，比如说那整个房间啷个洗澡的，收费都可以噻。这个比如说5块啦或者10块，你也有利润噻，是吧？这边噻，电热水水扫码给钱。扫码付费是吧？你也可以噻，就提供下开水或者给钱呐，或者是免费提供。买一个那个香节气都行。你这是个办法哈。他说那个我没有接触过这个行业，我今儿都很意外，我看到几天的，我说你啷个那么多老师在露营呢？还有那个充电桩安全，好，他们这个是油车的话，你可以安那种充电桩马上落实的。扫码充电。充电桩呢？充电桩我们那个机脚都下去了，也是那点啊。3个。这个月之内就会安好。还可以安那种。你那个每个车子后面安一个那种插线板，也是扫码付费。假如给我电池的，我直接插上，我扫码用了付费，那种也要。懂了，你看。其实他可以交给第三方那些都是，他们就收点，还可以收点管理费。直接来给你安了。扫码付费哈。我充好多时间。那个有些专门做那个的时间。我们之前外头些水泥那些都多的嘛，18收费，云南多得很。那些车位后头中间，人家本来就是油车噻，他直接插电嘛，我是啥东西出，他这个扫码就好多钱。我明白了。明白了。你们都是从重庆来的？重庆啊。我还有点好奇，你这个车拿到那么多东西啊？不是，中德路啊，那中间这个庞大起，我们2个车的嘛，我们是2家人的。停车不收费，那些停车，所以说各个地方全国各地去的人多得很。停车不收费，用电收费，你说的你讲那些还开个超市，还开个大超市机啊，超市马上开。那个超市我们都不去买了，还有网点，就是我们去买菜呀，都多买菜呀，都3公里左右去买。网点也是收钱的。弄个快递点那些也是收钱。那你也看见我这个地是小了。那北的时候要停1000多台车，对，1000多台车。你往往停车费你不收钱，那个吃喝拉撒总要钱，懂了没得？对，一样的消费，像我们买东西要带正常行嘛。我们去耍个的。哪呢？那个全国的露营基地天花板就是云南乔家。乔家呀，就是云南乔家，哎呀，搞得最好的了。那个都是能够少费，停车不是。哪儿去考察哈这个？对，那是冬天。云南乔家、重庆哇、璧山的修复公园也是全国的天花板，它整得相当好。那个感受如何？绝对好。这个地方真的。他停车不收但是那些地方啊，啥子重庆不敢去了，太热了。少把收钱。连海拔那些当地的那些农产商品的，我们重庆不能都好吃，说老实话。买东西的嘛，我们要消费嘛。这个消费的，搞得我们好多厂商那些。我请教你们个问题，像你们这种露营爱好者，你们选露营地的标准是啷个？一个是空气好，环境好，凉快噻。好，假如冬天家好，感觉热得很热。我们冬天家都往热全部跑，往热块儿去跑。好，冬天热天就往里面跑噻。等于说气候适宜，像你那个站到那个先进条件噻。环境好，气候好，气候这个温度低噻。你把那个软件城市，像我们从重庆走啊，走黄蜀。跟你说嘛。好，然后需要做到哪些方面，你们才会选择？就一个厕所啊，干净，还要买菜，一个充电，有充电的，充电的还要买菜，一个是买菜，像个拼多多呀。是一个网点，还得办个超市买菜那些，基本都可以了。因为你买菜也找钱了哇，跟超市。海拔的要求是啷个？都是人家一些门噻，如果只有1300多也行不？也行，也行，大点也行，也行。起码要上1200，起码要上1200，上1200。你都可以，假不像那种的，你都可以多修几个停车场，就像我们说的那种，插线板那些安全，别个扫码付钱的，对不？你在屋头用电还不是给钱，是不是？假不你屋头家住就是5.2，
云南巧家是个贫困县，你在网上查都查得到，别个那个一搞，就把当地的经济搞起来了。他大概上万，停车费、适当收费，上万人在那去，一天的嘛。哦，一天10块钱以内。反正我嘛，你去你这收费了，被黑人，他肯定就不来了。我倒是赞成你们来管点。云南是所有的停车场都不收费，他不收费，他不收费，他是赚电钱，懂得没得嘛？赚电钱，好钱多少那个店一般？花一吨。云南7、8角，云南7、8角没得1块1块3块，一般都是块钱。云南不得超1块，云南不得1块8角9角的都有。反正贵州一般都是1块3角。反正不得超1块，一般就反正是1块2就1块3角。贵州的那个路，云南不得超1块。那边我们去冲那会儿来，你们都是买点5公里，我们就冲那会儿去。意思是你们这个群体很大呀？哎呀天哪！云南你不敢喊，不敢。书记，你别个觉得是你的政绩好得很，你不够钱，我是个歪书记，拿政绩没用。你不管是歪不歪，跟你说哈。你想把你生意好了，你先做个钱嘛，老百姓买的菜也有地方销了，是吧？我恁个跟你说，书记，只要你说安心，只要说欢迎那些人来，我跟你说，我们交通委宣传这些，10天之内给你做满。我欢迎你们来呀，但是现在我就面临一个问题，对面这栋我们已经租完了，50多个房间，到时候可能会有20-30个车，对不对？我要考虑，我又想把你们服务好。我又要考虑他们停车的问题，我到时候来面临这个问题，因为月底他们就来了。留一宿位置噻。那只能看啷个来综合。耍的那是好久。现在我们从那个退了休。这是好久简发的，我还。这个是前面的新发的，对，你看你点进来看最新的对的。最新的这两条就是我们平生村路福源社区的房子，到时候你都帮我转你们群头嘛，讲清楚的房子是啷样子，好钱都讲了的。你把他那个听这语嘛的，是吧？我也是那个及时看这些房子，这房子都租的没够。是的。对。啊，要有那个情可以得就行够。他在问他的。这呢？你看嘛，这最新的。看起可以的房子，看起可以。你看我最新的视频的那。雪嘛，也可以过热，有些不个冬天开雪。冬天的有雪。是在冬天有下雪也是。冬天有雪，那雪景漂亮得很。这就是最新的。最新的房子。就是哪种房？这两条是最新的，我们现在剩的房子都在里头的。那他们如果有感兴趣的，就可以转发他们看哈。还害怕给我们重庆最好的天花板露营的地方，这个最凉快的仙女山，你们在那些，我们仙女山和那个黄水。我觉得这个是一样的，一样的气候，但是那点噻，我们走那点还要远些。我们重庆呢，黄水是260公里，我们到你那头呢还210公里路。好，到仙女山也是280公里。相当我们这都方便哈。那来近些外头都好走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发展的方向。我以前不懂，对那个不了解。黄水的是个镇，重庆几十万人在那点里说去避暑，几十万人了。像搞得好的那个蓝天湖啊，也是人多得很，都就我们重庆主城很远。好，反正就是，假如不在这边，换一个地方找凉快也可以的嘛，找配套好。我晓得了，明白了。找凉快，别慌。害怕大个了，都在这树边边找点吃，因为太阳啊。你说有些人晒不热啊，是不好。树要多，那个桥脚那些边边那些，它也是那种就那形状。没得电就恼火了嘛，意思就是啊。没电，主要是水电。主要是水电。只要有水电、厕所。水电、厕所3样哈。其实你那个地方弄了哈，就是现在那些退休老头不没事，他都把退休工资都花到那个路上了。花到没得消费。我们都是都消费在路上了噻，都不屋头有屋都不住啊，现在些人呐。我带你们去看个地，你们看搞那个行不？可以啊。可以。我们开车。可以，我们俩他们住我们去看。这个近，我带你们去看一眼来。你们跟我把个背，你们是专业的。你也是办实事的，说干就干的人。你这个是跟国人找证据的嘛？我不要证件，我是歪书记啊。这个包大吧？哎呦，这个巴适很噻。那就可以啊。那就可以。那那害怕，比得刚那点的害怕要高些。这里也是1300米嘛，这把可以吧？哎呀，爽得很嘛，老说那排。我跟你说，200块休息，要不到就那个订满。对头，绝对走满。空气好，哎呀，环境好，那把可以。挖平了呀，反正那个是把油快得很。好正常。那个位置做出来，包括底下那腾都把它做出来，哎呀，看见一腾那个够剩哈。是噻。我跟镇里面领导建议哈。是噻。你这个。那个看起来好舒服。你们一般出来是住好久？
我们退休的话，是常做重庆2块了，我们再回去。这2个月嘛，7、8月份一般。7、8、2个月哈。啊，那牌就是啊，那牌可以在很少的牌，你不去搞了，等于是先把那个先把那牌整个4点，先搞牌出来哈。那个搬到马路边的，好舒服嘛，那牌。平的就行了嘛。平的那个。那上面头是大的哈。那牌是吧？矮得很，那牌。你这都可以搞个几10个车哦，对了。车子停到我们车停到那，就搭到那边。啊。看两边摆的话，摆这两中间的。车停路上，帐篷搭那个梁头。都行了，我们。但这个还在搞平不？肯定搞平，必须搞平，那个不稳的不得行。必须搞平。推平了个话，铺点石子儿，有多落雨过，它不得行。